手机响了三回，我才接了起来。你是死了吗？这么久才接电话，不知道要你有什么用，关键时候就找不到人，你还不如死了算了。上一辈子我立马请假回去了，刚到家就被我妈打了一巴掌，还说我怎么被抢的人不是我。然而我的解释根本不会有人听。不要做，今天回不去，如果让我帮忙报警，我现在就可以代劳。如果他想打胎，我可以帮忙动手术，其他的忙我帮不了。我妈一听就炸了，我在她发作前挂掉了电话。那些恶毒的责骂我上辈子早已经听腻了，这辈子不想再多听一句。我过了三天才准备回去，回去前特意当着我男朋友蒋云山的面给我妈打个电话。蒋云山一听孔蜜雪出事了，整个人都紧张了起来，眉头紧锁，满脸的心疼。蜜雪现在这么难过，你怎么还有心情看电影？作为姐姐你也太不关心妹妹了，没想到你是这么冷血的人，我对你真是太失望了。你去开车，我们去看蜜雪，你再给她买些她喜欢的东西，给她赔个不是。蒋云山，你没病吧？是你自己要去看电影的，我答应你了吗？还有她是我妹妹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这么紧张呢？你不要再无理取闹了好吗？你是我女朋友，我替你关心一下妹妹有什么错？你是自己心里脏，看什么都是脏的，快去开车吧，别耽误了。她话还没说完，我就转身离开了，故意告诉她孔蜜雪出事了，就不告诉她出了什么事，我就是要她心疼着急。我看着才高兴，没错，我这个男朋友根本就不喜欢我，之所以要追我是因为他喜欢孔蜜雪，可孔蜜雪看不上他，他便退而求其次，做不成孔蜜雪的男人就做他的姐夫，用家人的身份守护着他。刚到家门口就听见孔蜜雪凄楚的哭喊，我没脸见人了，我还不如死了算了。这是怎么了呀？你是瞎子吗？看不见你妹妹在哭，还问什么事，有没有一点眼力劲？他不是三天两头哭吗？因为头发剪得不好看哭，因为不小心踩死了一只蟑螂哭，因为我没给他足够的钱哭。我怎么知道这次又是因为什么呀？如果是因为被人糟蹋了孩子都三个月了，这个时候哭是不是太晚了些？孔蜜雪浑身一颤，眼神微微闪烁，低头避开了我的视线。这时蒋云山到了。蜜雪你怎么了？我一听说你有事就过来看你了，你还好吗？蒋云山一到就走到孔蜜雪身边柔声安慰。有人安慰孔蜜雪哭得更凄惨了，眼看人也到齐了，便懒得再装，直接挑明。所以呢，三天过去了，考虑好了吗？是要生孩子还是要打胎？孔蜜雪哭得一抽一抽的，抬起头睁得通红的双眼对我怒目而视。姐姐你怎么那么残忍，我肚子的孩子也是一条生命，怎么可以就这样打掉？你不能扼杀我孩子的生命。这话一出，蒋云山愣了半天放不出一个屁。我主动解释道，我这可怜的妹妹三个月前被人强了，还怀了那个强犯的孩子，我劝她打掉她还不肯。云山你看这事可怎么办？不然还是报警吧。你说话怎么这么难听呢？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被人那个已经很伤心了，你非要提起我的伤心是吗？再说了，她当时也是喝多了，又不是故意的，她才19岁，如果你报警的话会毁了她的人生的，你不可以这么恶毒。上辈子她就是这样说的，一字不差。我当时一口气差点没提上来，心说这是什么脑回路，我实在无法理解。那随便，你不要报警就不报，想生你就生，既然你都决定了，就不要成天哭哭啼啼的，你无业游民在家啃老，我可是有工作要忙的，我下午还有手术先走了。看着这么硬气的我，我妈和孔蜜雪也是第一次见，都有些傻眼。因为我比谁都清楚孔蜜雪叫我回来的目的是什么，她想让我出钱养她和她肚子里的孩子，这一次我得趁早做打算。既然蒋云山那么喜欢照顾孔蜜雪，我索性给她这个机会，让他们付出应有的代价。第二天接到我妈的电话时，我正在医院的食堂吃饭呢。你什么时候搬的家？怎么没说声啊？妈，你不是说让我没事不要联系你吗？搬家这种事我怎么敢打电话打扰你呢？我上周就搬了，因为那边房租涨价了，我有点租不起。莫非妈你愿意资助我一些房租吗？你说什么呢？我哪里来的钱给你？你这死妮子真是个害人精，赶紧给我滚过来，有人报警抓了我和你妹妹，你赶紧来派出所接我们出去。我差点笑出来，我妈这辈子联系不到我，干脆不跟我商量了，直接带着孔蜜雪上门。
用上辈子的方法撬开了房门。门一开，他们傻眼了，一个男人已经打了报警电话，说有人非法入侵，入室抢劫，上次从家里出来，当天就搬完了。现在那个地方住的是一对年轻夫妻，我见过他们，挺难缠的，估计我妈这种不讲理的人碰到他们也够呛。你听见没有？快点来接我们出去。天哪，你们撬人家门做什么？这是犯法的。我让你来接我们，你哪来那么多屁话。喂喂，怎么没声音了？妈，我这边信号不好，挂了哈。然后我一个电话打给蒋云山，他果然不忍心孔蜜雪在牢里过夜，班都不上了，立马跑去接孔蜜雪。他们出来是出来了，跟人私了，赔了20000块也算尝尝记性。这还没完，我妈还没放弃让我照顾孔蜜雪的打算，非问我住在哪里，我早有对策对付他们。